大家有听到我声音吗有，听得非常清楚。？OK，那我今天其实就收集，主要是收集 Compile2B 对 Prototype 的使用者意见，然后顺便有处理了一个技术问题，就是靠着 Ronnie 的协助。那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今天因为我们是比对两张，我们直接有一个 Prototype 出来，所以有一位使用者帮我们写了一些意见，那就是一些我们比对的图片能不能显示地区街道名，可以增加。那个到时候比对者跟这个系统的亲近感，他可能就会想要比对更多。然后我们的一些答案可以措辞上可以让人比较有积极的感觉，不会觉得一直被否定。然后框出需要比对的范围，可能会让要比对点更清楚。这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我们这一题讨论有点长的时间，因为我们现在有那个点位的位置，可是如果我们照片直接给出它，只有给两张照片的话，其实会让使用者不知道要比对哪个点。但是如果有时候我们现在是用政府的资料去找出那个点在哪边，那那个点的来源，它因为政府的资料的基础单位，就图纸的基础单位是地号，它如果点在一个奇怪的地方，它可能会没办法辨识到底要辨识哪个区块。所以有两种版本，一个是点希望可以点在正中间，跟我们真的有拿到那个位置的区块，这其实还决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到底要它比对一个我们到底要它比对两张图还是一张图？因为其实我们现在有的点位应该都是确定它是现在是有工厂，只是我们不确定它是什么时候新增出来的。那如果说确定说它是我们只要比对我们要找出的是它是在哪一个年份新增出来的，然后有明确的框框的话，就可以直接问他那个框框在过去这个时间点，它当时是农地还是建筑物，所以那这个东西的前提就是我们要找到这个框框的来源，然后问了 Ronnie 就给了我们一个建议，就是他自己过去开好的一个工具，就是直接用地号可以搜寻到那个地号的 polygon，就是用 GeoJSON 的方式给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大概就是如果说我这个地方有个地号长这个样子，然后它可以让我用这个地号去打一个 API 找到它，到时候在地图上的位置。哎，它现在有点是长成一个很奇怪的形状。但如果我弄一个新的地号出来，然后让它去找一个2012号，查询，那它就会跑出一个这个地号的形状。接下来就可以，到时候如果我们有比对的图片的话，就可以直接让那个使用者看到，他是要比对很明确，就这张图，他不会看到哦旁边这个地方有工厂，那他就觉得哦，那当时他或者旁边这块地当以前是农地，这样就可以更明确。所以今天大概是处理了这样的技术问题，大概是如此。欢迎大家之后礼拜三来晚上来参加我们的小聚，让这个事情这个群众标注计划可以更完善。